要带员工好，员工成功，老板就肯定成功。大家好，很高兴做客鸿运有约。老陈昌呢是在以前呢、啊，我父亲打理的时候都是在做一些面包，还有比较传统的那种糕点啊。然后在目前呢，我就把老陈昌改成一个伴手礼的那种模式，就是希望包装美一点啊，给客户可以方便送礼。以前是我父亲是在那个政府组有一个小店，然后生意还不错。可是现在呢，我要改成那个形象，就希望以后老陈昌可以在中国啊，还有在东南亚有多一点分店。现在老陈昌的产品就是比较特殊，就是我们把我们东南亚的口味，就是好像拉沙啦、沙爹啦、新加坡的那个美食，做成饼干，然后弄成一个很好的礼品，就是希望顾客旅游客可以来到我们的店，可以带新加坡的风味的饼干回去分享给他的朋友，他们就可以跟他们讲新加坡的美食的味道。我本身呢也有另外一个品牌叫做Cat and Fiddle， 然后这个 Cheesecake 是我们是做 Cheesecake 的专卖店，所以我们也是现在我们有7家分行，在年底可能会开到12家。目前我们也有投资了，我们公司也投资了2个工厂，其实是3个工厂，2个在上海，1个在重庆。那最新的一个投资就是在上海小昆山，我们投资了一个13000平的一个工厂，所以那个工厂就有一些小小的规模，所以可能这个未来的中国市场会在那个烘焙业会非常非常大。嗯，其实疫情呢，我在去年呢、疫情开始的时候，我是非常担心，可能公司可以撑得下去了嘛。然后不知不觉 ，Canfield 是一个网络品牌，所以 Canfield 突然间爆发，就是很多人在网络上买我们的蛋糕，所以就我们就在有信心，一直在扩大我们这个品牌。然后老陈昌呢，因为没有游客，就这个生意就很大很大的影响。过后呢是去年好像4月份，我就开始做直播，然后直播的效果非常非常好。然后我觉得，哎，这个也是一个渠道，我可以去卖我的产品在这个直播间。要带员工好，员工成功，老板就肯定成功。这个是我一直以来在我的心里在思考怎么样把企业做大。但是我只是为我自己而做，你没有一般员工来福利你，就是，但是我希望我的员工他自己很成功，他自己有自己的成长，然后我觉得他们就会帮公司多做一点，多卖一点，所以你公司自然就会做大起来。